麻辣红烧肉，太烫，太肥了。来个鸡腿卷大吧，老北京鸡腿卷，这里边这个玉米粒还不少，真的是太好吃了。满满的鸡肉块，而里边这个玉米粒炸的，也真的不像小家呢，满满的鸡肉块，真好吃。玉米粒。哪里热？黄焖酱茄子。没带扣肉。